两位玩家，然后拿到 A 是同花的牌，他决定弃牌，所以这底池 Juanda 顺利了拿下。So good at JRB story. So good at JRB story when they play with a short deck without noticing. Oh yeah. You said JRB. What's he doing? He told me this story. He told us the story. Mm-hmm. Where they played him and his group. They played normal holder, and without realizing, we're playing with a short deck. It's a deal I didn't know or something. Think like 30 minutes without realizing it was short deck. Like all these setups all the time, everyone gets fucking premium hands and just keep playing. Like, oh my god, it's so sick. Wait. Did they like play with the short deck rule or not? Because the ace matters. No, they didn't. They just kept playing and just seeing all these fucking aces or kings and one outers and so shit. So the ace didn't count as a five, eh? No, they just. That's funny. No people flush ever and stuff. 啊、我们的 Ben Kenny 在 UTG 拿到了一手九十不同色，他选择不玩这手牌。That's interesting. How is it possible that the dealer should notice, right? I mean, the deck is like so much lighter. No, I think it's probably just me, not the story. Yeah. Well, I love the story. Someday one was playing for sure. It is a nice story, do I like it? Yeah, told the dealer. Yeah, someone had to realize and not say anything for sure. Right. It sees the dealer holding also, like a deck. The dealer definitely. Like, they come to use a shuffle machine. Yeah, but the dealer, I mean, you've been dealing for so many years, and you hold the card, you kind of know. Yeah, but maybe the dealer knew or something. Okay. I don't want to. At least the dealer. I don't know, want to ruin the story. It's too good. 好，这里九王大拿到了90不同色，选择跟注。在后几位玩家各自拿到了一手还不错的可以游戏翻后的牌。好，轮到庄位的时候是 K6 of suit， 这手牌是不支持他做一些 squeeze 的激进动作。那我们看到 flop 拉出来是圈圈六，而没有任何一个玩家拥有一张圈。Flink 的 A high 现在选择领先下注。应该会打走大量的牌，不知道这里庄位会不会选择防守啊，他应该不选择防守。K6 面对一个在多家底池 dunk 的范围略显边缘，他还是选择了放弃。那么Flick 的 A high 是成功的夺下底池。啊，这边我们玩家他们在笑，有一次 dealer 发牌，他们打的是长牌，但是 dealer 拿了那副扑克牌，实际上是 A 到五是抽走的。二到五是抽走短牌。短牌，但是呢，他们就以为是打是长牌，是打一般的德州扑克，然后呢，打了好久就。很大的牌都撞上去，但是他们的规则还是长牌的规则啊。对，所以他们在笑，就是那次就是这样 dealer 做了一个这样的错误。就发生了很多哭了的牌。那这边我们开街微象在枪口位拿到 KK。还是选择埋伏。跟住了16000的 G。然后这边，我们看见 Romain 他拿 A9 call， 那 Brian Kenny 他是在庄家位，九公应该也会选择过牌。果然，他选择了过牌，三家来到一个翻后底池。哦，他直接击中了顶 set。看一下 Romain 这会不会拿底对顶踢脚，
后门 Nuts 花厅牌做一个下注，他果然有下注。在72000的底池里面下注25000。选择 race， 那这里应该是一个轻易的弃牌。那这边 John Juanda 他是在枪口位拿到一对七，选择跟注。那 Flink K 圈也选择了跟注。那这边 On Shen 拿到了一对八，好，选择哦，这里撞牌了。可以看到 CO 位和 dealer 位两位玩家分别拿到了 top range。 那我们应该在这边会看见 Brian Kenny 做一个 squeeze， 他应该做一个挤压，然后呢他选择直接选择 all in。 那这里圈圈应该是走不掉了，这边微笑，这几乎面对第一个 race 他是拿到圈圈的情况下，因为前面有 limp 那么多玩家，他应该这里是会 call Brian Kenny 的。在有效筹码是60多个 ante 的情况下，这手圈圈应该是很难走掉了。啊，他选择 all in， 果然他并没有放弃，他并没有走掉。来看一看这位25万港币买入在的亚军，这手牌的成绩，这手牌的运气如何？发出了三个大牌，但是没有击中他的圈。腾卡并没有加强，那还是一张圈的奥子啊，没有，两张圈并没有发出来，那么他的筹码是会被Kenny 是咬掉52万整整，那他应该只剩后手十几万的筹码。Two pair, kings and queens, lost。
啊，这边我们看见 Romain， 他是拿 A7 同花的牌，在枪口加一的位置做了个跟注。Brian Kenny 在 Hijack 位拿到 A8 同花的牌，做了个跟注。那威相他在 Cut Off 位拿19不同花的牌，推了个 All In。然后他这边是因为短筹码才做了这个 All In， 但是 Brian Kenny 他是没有办法弃牌的，他已经是套池了。那这边我们看一下微相可不可以翻倍呢？因为这里这个比赛应该已经是截止买路了。那这边发出来勾勾六，我们可以看见微相它可以任何十任何九获得底池。哦，一箱圈是直接给了他非常多的茫茫多的奥子。啊，那很可惜。那这河牌又出来一张圈，对他没有任何帮助。那我们25万港币买入的赛事的亚军，刚拿到他的330万港币，就在这里折损了50万。对，他要等到明天才有比赛买入了。对。When you're in doubt, just move on. What's like ace king versus ace queen? It's probably a flick, too. 65? 就 Brian Kenny, 他 AK 跟 A 圈翻牌且 all in 的话，他那个就是盈利他都不知道，所以他对短牌的了解也是有限的。那他说，大家都说应该是60-40吧。因为大家对这短牌差不多就是每手牌都是有差不多60-40的盈利。那在后卫 Juanda跟注 K6， 然后呢 Flink 在庄家位果牌全六桶花，那这里发出来是 A17 的面上，暂时是 Juanda 领先，但是没有一位玩家是有中对子。那这里应该是谁打谁可以拿下底池， Juanda 选择下注20000，直接是收下了底池。对手在这个面上也没办法抵抗他的下注。那这个比赛这个 level 结束之后，我们还会有两个级别，然后呢今天第一轮比赛就结束了。明天2:30济州岛2:30的时间，也是香港就是北京时间一点半对吧，我们会给大家带来第二轮的直播，也是会打到决赛桌，然后呢也是会有冠军诞生。今天一共是打11个 level， 现在进行到的是第9个 level。好，我们的 UTG 直接拿圈十不同色 all in。那这里边 Kenny 拿到了 AK， 一定是会做一个，他可能会选择 call， 也可能会选择做一个隔离。啊，他选择 all in 隔离。Robert, can I start you? Yeah. Or whoever. 15. To buy. This is like. Is that right? Is that? No, it's much more. It's like 30, I think. Yeah, yeah. There you go. Nice business, though. Yeah, yeah. 100% profit. Yeah. Okay.
这个面，那么反而三张 K 是变成了他的 out。哦，哇，那这转牌马上击中了我们说的 out。哦、oh, wow. ，Too many kings 。Too many kings。That's crazy。这我们今天有看见多次。连续的反超，反超，这让大家的情绪波动。啊，目前应该是进入 level 9的结束休息。Shot deck is fun, right? The 1000s are gone, yeah. Brain, shot deck is fun, right? Yeah. When you win all ins, for sure. He wasn't so fun yesterday, but it's fun today. 好，我们都说今天这个短牌挺好玩的，因为如果可以赢 all in。那当然就是你打什么游戏都好玩。那这边我们进行休息一段时间，大家不要走开，那也会给大家带来精彩的牌局。转牌出来 A， 转牌一张 repeat A， 目前这样 A 在两位玩家的范围里面是更贴近于 lamp， 但 lamp 这里选择前卫 check， 好，两家都 check， 打得非常的稳。哇、wow, 哦，拿到了同花顺。我们也第一次看见这同花顺。可惜对手这里支付能力并不强。对，只有 K high 的牌。还好这里全部都送在后卫。拉姆在前卫，在只拥有 K high 的情况下，是否会考虑偷吃？他根本不知道他现在面对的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对手手里的牌是大到让他难以想象。那 Ben Lam 他在这边，他拿起了筹码，希望就是 Chong Tong Shong 是有一个什么 K 十啊、圈十这种勾十的这种牌，他可以。在六十二万的底池里面下注三十万，半池不到。对，他希望就是对手有一个十可以弃掉，但是呢，他不知道的是 Chong Tong Shong 在这边他是拿到了坚果 nuts， 对，筹码最少的一个玩家。对对对。那他也知道中间有很多死的积分牌，就是死钱。对，因为这个赔率对他来说太好了。对，对他来说非常好。八十二万的 all in， 底池目前来到了189万。那这里我们看见 Ben Lam 他有任何勾可以成顺，turn上应该会有加强，确实在 turn上有加强。那他现在又多了几个 outs。哦，他现在勾不是他的 outs 了，但是确实有十跟九。不幸没有击中。然后我们看见现在 Ben Lam 他是比赛拿到第七名奖金的玩家。
也是我们再次强调一遍73万港币。我一这个我赢你啊，我们这次再强调一遍，其实短牌接住他的 all in， 这是一首在长牌里面也是非常经典也是非常常见的五五开。口袋对圈遇到了 S King。 Sounds good. Anyone take queen? 哦、oh, no queen now please. 这个 flop 没有给 AK 带来太多的改变。Yeah. I'm happy with a queen. If you're king.现在只有六张 outs 可以救他。哦，并没有出来。trying link 被淘汰出局。第六名奖金是975000的港币。这手牌是逃避不了的，就是 Pocket Ten， 有可能对手是天炸弹，这是一条非常符合天炸弹的 line。 对手这里的确这条 line 是存在很多的存在很多的带十的组合以及实时甚至，他已经在问了，是不是一个实炸弹？因为这里一张十反而不太像。这手牌表现的牌力好，哇哦，非常好，非常成功的一个 bluff。不给看，对，可以等直播。他的思路跟我一样，我觉得这里他演的不像是一张十，甚至像是四条十。在我这里，我会倾向面上领先，但是奥兹茫茫多的牌。任何过河的牌都会成为 outs。 Not me now. 依然拥有32%的赢面，任何 K 圈十都是他的 outs。 6 comes a 7。 oh 到位，又成功的 double。啊，这里发出来发牌是 KK 八，这是一对十还是领先？那我们看见这 Chon Tong Show 他要的 outs 是 A 跟九。那河牌没有发出任何他的 outs， 我们这里看见 Chon Tong Show 是被第五名淘汰出局，奖金是125万港币。那这个下的葫芦的话，那也真的是天才吧？应该不会。这里 A 十面对这样子一个下注，应该要考虑到他的绝对防守频率。嗯，因为如果在短桌
面对这样子一个对手的三条街下注，还弃掉了你 runner runner 的葫芦的话，你会被剥削太多。那他真的是有担心，对，他是对手手牌是有 A 勾 AK 的组合，他必须要担心对手这里有 A 勾和 AK 的组合。他赢的是勾勾 KK， 但是 KK 会比较少，因为 KK 这手牌在翻前应该会有激进的动作啊，不过也未必，因为他是 UTG， 他在 UTG 的位置是的确是可以，可能会令很多强牌去埋伏的。因为相较而言，勾勾的确是在这个盘面倾向于会 check， 他 call 了。然后他选择做 call， 然后呢，很开心的看见对方的葫芦是比他小。他只能赢的是勾勾和 KK。嗯，这次微这手牌微笑又成为了我们这个决赛做的 chip leader。所以说这手勾勾是在前置位下注啊，选择跟注，那么就可以让波罗莫这手八九同色很轻易的看到 flop， 这是一手翻后特别适合游戏的牌，并且他现在拥有的最好的位置，同时他的筹码也 cover 对手。那我们看一下这翻牌是勾九七，那这边两位对手都有中了中对的九，并且波诺姆还有一个八九卡十顺。那但是 Lebedev 暂时他的踢脚比较强，是有带 A， 这里应该是一个 check bet call， 一条比较标准的 line。在草花 A9 不会只被盖了一个帽子的情况下击中中队，应该是不会盖给他的第一条街。大根大根就是一波。可以看到波罗莫的眼神平淡似水，他们都非常的镇定啊，选择放弃，他直接选择放弃，位置的优势在这里又一次体现出来，就是由于位置，他放弃了一手比对手更好的方强的牌，可以看到是一个跑马，但是应该是 A 勾领先，因为我们知道在短牌里面两高张是比小对子要稍微有一点优势。这一手牌啊，一手激进的实时动作，看一看会带来什么样的结果，发出了一张勾，并且这样子一个干燥的牌面情况下，他只有两张 outs， 蹭上是一张八，那么为他带来了卡九，六张 outs。哦，并没有发出来。那么我们的 Lebedev 是被淘汰在第三名。可以看到短牌是一个翻前。但你选择小球派，你就会打得非常谨慎，而你一旦选择激进，那么就直接打光的。观众朋友们，欢迎回到直播现场。那这里我们今天是给大家播放传奇扑克50万港币买入的比赛，
那今天我们有看见69手买路这个比赛，然后呢暂时是有差不多30位玩家还在赛场。那这个奖池分配应该是有8位玩家可以得到奖金。那我们今天也看见了25万港币买路Justin Bonomo 顺利的拿下冠军。我们这里是蓝顶的娱乐场，是在济州岛神话世界。稍后我们将马上回到赛场这次今天的直播是由我阿童和 Selina 进行直播。看起来这外面是好像下大雨了，我们在这里面一天也不知道外面到底是什么情形。那我看见这张直播桌是蓝桌，那我们看见来自上海的玩家赵世奴现在在桌上 Aaron。 所以藏书奴他也是上海籍，对。我很早很早以前就听朋友说他是华人高额圈很强的牌手。但是你就也没有就是接触过。对，我没有跟他接触过。对，因为你开始打牌因为比这些前辈晚很多。对。他们都是就是澳门刚开始德州时候他们会过来打。对。我有一个朋友跟我说，好像华人高额圈能打赢并且盈利最多的就是藏书奴。那这方面也是要挑好局。对。这边就是 ST 跟藏书奴很优秀的地方，是他们一般都不会跟现在桌上的这些 Pro 打现金。这边我们看见哈利波特也是 Isaac Haxton。并且藏书奴在之前的两年好像上过一季 Poker After Dark 是吧？对，他是在 Vegas 那边录了一期 Poker After Dark。那这边我们有看见威亮来自马来西亚，暂时是这桌的积分牌领先者。接下来就是我们刚才25万冠军的 Justin Bonomo、Jason Kuhn、张苏奴还有 Isaac Haxton 在这桌上。那我们现在 Ante 是一万，然后大芒是两万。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国人牌手藏书诺的表现，坐在 Justin Bonomo 的下手位。那我们看见哈利波特在这边拿到了19同花的牌，在枪口加一的位置上跟住了两万。这里应该是一个多加 limp， 然后庄位 check 过牌，一起打一个翻后。那我们看一下这个 flop， 发出来是 K98。那这里 Haxton 他有中了中对，那也是这里暂时牌力最强的玩家。选择 dunk bet 两万五千。可以看到藏书奴也是聪明的弃牌，他的手很白哦。可
可以看到这些扑克玩家的手都很白，都非常的好看。那他们是整天不出门的吧？出门应该也会出门，不晒太阳。那这些职业玩家，就是以前的形象都是整天在家吃披萨什么的，然后呢，后来大家都开始锻炼身体了，那变成一个比较健康的一个体育游戏。Fold. 那我们看见这边 Jason Kuhn 跟 Justin Bonomo 都是常会去健身房的。Thank you.我们的庄位玩家陈伟良是直接 A9O 收底，没有任何人对他的盲注进行一个抢夺。大家都知道这张桌子上坐的都没有庸手，所以都打得非常谨慎，没有对有位置的玩家做过多的剥削。那这屏幕上显示出来就是我们第一个比赛的冠军，大家也称他为红毛，因为他以前是来了一出红色的头发。Justin Bonomo， 那这边我们看见 Wei Leon 在 cut off way 拿到19的牌，这是一手不错的牌，然后直接加注到85000。对，对着下家只有一位玩家，他选择了加注。那这边我们看见哈利波特 Haxton 拿到圈圈，那也是最好的位置，庄家位。他在这里积分筹码是85万。他选择 all in， 那这样子的话，陈伟良应该是很难用90去 call 住他，啊，选择秒 fold。看到哈利波特玩筹码的时候非常的坚决有力。那这个比赛我们是直播最后两个级别，然后呢这个比赛会结束，明天我们北京时间1:30会直接播第二轮赛事。那这个是 Sam Greenwood， 这个是 Sam Greenwood， 对。这边我们看见他 Luke Greenwood 也是他的兄弟，今天有打进挺后面25万买入的筹码。那这边是 Sam Greenwood， 对。那胡子好像看起来是短一点，但是两个人区分他们的最重要的是看他们的额头。额头吗？对。我现在只有看他们的胡子，因为一个胡子短一点，一个胡子长一点。他们额头上的褶皱稍微有一点不同。还有他哥哥 Lucas Greenwood 的额头会显得比较大一点点。好，那这边我们看一下翻牌后是986的面。那这里我们可以看见 Haxton， 他是中了顶对，那他也是 A， 也是代表是个五，可以买七顺。对，然后呢，这边我们看见 Queen， 对手是两头买顺，两头买顺。那这两位玩家都不会在这个翻牌放弃。
他选择跟注。发出了一张红桃圈，跟两位玩家都没有什么关联。这张圈出来之后，两位玩家需要防的对手范围里的手牌就是勾十。哈利波特选择在前置位反主动下注，下的也比较小，得到了一个跟注。啊，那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控是拿到了一手顺子，但他的顺子也不够大，因为在turn上那张圈给了这个牌面单勾成顺的空间。那这里 Hexton 他过牌，这边 Jason Kuhn 他下注了200,000的积分牌，那 Hexton 是 Easy Fold。看到我们的 Isaac Hexton 是拥有85个 Ante， 还算是非常健康的筹码。然后我们是照前注算，是因为每手牌大家都要付前注。那现在前注是10,000积分牌。那这短牌里是没有小盲大盲的。那现在可以看见显示赛场上还剩22位玩家。那这里 Greenwood 他拿圈十同花的牌在枪口加二的位跟注了20,000。那这边 Hexton 哈利波特在 Hijacked 位拿到一对 K。他选择做一个 race， 应该是100,000。那这里庄位的 Bonomo 他拿到了19同花的手牌，这手牌也是非常的好。Enough light gets to anybody. I have an extra baseball cap.The light's bothering your eyes, anybody. Here, Bo Nomo chose to use 19同色在这里跟注100,000。Oh, Greenwood 也是由于持注笔在前位跟注。Oh, 这是三张红桃的面上。
我们的哈利波特拿到了三条 K， 顶 set。他会选择做一个 C-bet。这里的话，他手里没有红桃，只能选择放弃。两位玩家手里都是没有红桃。Haxton 顺利拿下了底池。Oh yeah, you know about it. What are ice caps? It's a, I got a bachelor party in Halifax and needed to buy this from. 可以看到 Greenwood 这里戴了一个非常可爱的帽子。阿头，我们给大家观众们打个招呼，然后呢，希望大家今天 enjoy 我们在这里跟大家做的解说。然后呢，我们明天回北京时间1:30，帮大家继续做解说。对，我们会继续带来这场比赛 Final Day 的解说。I mean, dude, I would order that hat custom. That's a bad hat. It's not a bad hat. It's a little tight, but... Do you have any 25,000 chips? Yeah, one from one. Oh.在正位的 com 拿到 S King offsuit， 也是没有蹲到任何的一位玩家。那我们这边看见 S King， 他在这个翻牌中了顶对。他做了一个 C bet， 下注45,000的积分牌。藏书奴这里是有一个卡六，那他这边有卡六的原因是这个 A 是可以当做五，这短牌是抽掉2-5。可以看到藏书奴打得非常的稳健，即使是一手相对边缘的手牌，他也要深思熟虑之后，再三确认他的副牌无没有任何失误。我们可以看到场上现在只有两种颜色的筹码，蓝色的筹码是25,000，橘黄色的筹码是5,000一片。那我们看见 Sam Greenwood 在搬家，他应该是移到另外一桌去了。好 ，Axon 是拿到了1-6，在 UTG 的位置，选择直接弃牌。他选择利用8-9 offsuit 在前置位跟注。Justin Bonomo 是拿到 A6S， 也在 Hijack 位跟注。藏书奴的 K 十杂色，庄位玩家的圈十杂色，我们来到一个4+底池。
在这个面上都各有击中。可以看到波诺姆在这里下注了一个比较轻量的注码，在9万的底池里面下注3万。藏书奴弃牌，庄位玩家利用位置优势，用中对圈 call 住了 Bonham 的下注。那我们看见这个转牌发出来给 Bonham 三条 A， 那这边威廉他也就是没有 outs 了。Bonham 这里继续下注第二枪，依然是三分之一，在15万的底池里面下注5万。是一个 flop 的等额下注。好，他的turn上同样三分之一的等比例下注是成功的拿下底池。这里 Jason Kuhn 他枪口位拿到了 K9 头花的牌，跟住了两万积分牌。那 Wei Leung 他在 Cutoff 位拿勾八的牌也跟住进来，这边 Hexton 他在庄位过牌了。那我们三位玩家进入底池，我们看一下翻牌，那这里发出来是勾七六两张红心，这边 Jason Kuhn 他是有买花的机会，而我们的 Hexon 是拿到了两头买胜。然后呢，这里 Wei Leung 他是中了顶对，那每位玩家都跟这个 flop 有点关系，并且关系还挺大，对，都是不会 fold 掉的，对，至少是一个顶对都。选择跟注，好，同样跟注。那我们看到 turn 上是发到了一张勾，这个时候所有玩家应该会继续吹枪，因为目前在这个面上还没有成顺面，也没有成花，那么他的三条勾目前应该还是领先。他选择继续下注16万、11万。这是一个半池下注，面对这样一个赔率， Paxton 是否还会选择继续买顺呢？他的位置是比较差，因为
面对的前置位玩家打出一个 bet 的情况下，他的后面还有一位 UT 级的玩家没有动作。好，这样子的话，这个 pot 给了他很好的赔率，目前给了控非常好的赔率去买花，并且在这样子一个公对面底池，在三家底池情况下买到花，一定是有人可以有一定的支付能力的。好，谁都没有买到。那这里微量它是三条勾，还会继续下注吗？这个底池已经膨胀到53万。他选择过牌。面对前面两名玩家的过牌，都显示了封顶的 range。他这里会不会选择打一个40万以上的重注，去把这个底池抽下来呢？在对手有可能有三条勾的情况下，他可能需要下注40，甚至直接到 all in。好，他选择放弃。那么我们的三条勾不出意外的赢下了这个底池，为他带来了额外的36万的收益。那我们看一下这一桌的积分排名，这里是微量，暂时是 chip leader， 那积分排是169万5千 ，Justin Bonomo， 他是123万 ，Jason Kuhn 109万 ，Isaac Hexton 88万，然后呢，我们来自中国的张苏努76万。这边威亮他在 hijack 位拿到了圈八同花的牌，跟住了2万。Hexton cut off 跟住了2万，19。那这边 Queen 在庄位最有优势的位置上拿到了 A 圈。那他现在考虑一下最好的打法是怎样？那选择了全押 ，all in。那很显然，那这里对手是没有办法支付给他。用高美，用高美。那成功的收下这个底池。I think I'm still in front of you, so I wasn't too worried about it.